又吃了一个新疆炒米粉，然后这边还有个芝士棒。热啊！天哪，来热一下。那个好难热啊！我热了10分，我在空气炸锅里面炸了10分钟都没炸好。外面点的这个新疆炒米粉很容易断哎，我不知道你们那边是什么样。但比较好吃。我喜欢。算了，我吃这个水果捞和这个炒米粉吧。那这炒米粉真的很不错。令人很生气，你们猜一下这水果捞的价格？而且里面都是这种豆子啊什么的，也没有很多水果。这碗水果捞要16.8块，我觉得它是诈骗的程度。我之前20块钱点的那家，真的有一大碗，超级大一碗。我最长一次连着吃了他们家4天的炒米粉。